大家好，欢迎收看健康答疑包爆炸讲堂，我们是由5个医生组成的自媒体，我是主持人小果。正所谓病从口入，肝病的出现与饮食有着密切的关系。人们经常将食物放置在冰箱中，以为这样就可以安枕无忧，但是冰箱并非真正的保险柜，这些食物放入冰箱会损伤肝脏，甚至诱发癌变。冰箱中的3种食物劝你少碰，以免唤醒癌细胞。1. 发酵米面。米酵菌酸的毒性非常强，进入人体后会对肝脏造成损伤，破坏肝脏细胞，造成肝组织衰竭，增加癌变风险。这种毒素踪迹隐秘，米面发酵的酵酸味会掩盖霉变的味道，100度的沸水无法破坏其毒性，人们无法察觉它的存在，很有可能会被米酵菌酸夺命。2. 无根豆芽。无根豆芽在生长过程中施用了化学试剂的无根水，在此之上生产出的豆芽含有致癌成分，若一次性食用过量，会加快肝脏衰老进程，造成功能减退，增加脏器癌变概率。3. 酒泡木耳。市面上的木耳多是干货，在吃之前需要提前浸泡，因为浸泡时间长，着实让不少木耳爱好者发愁。有些人选择一次性泡发很多，将剩余的木耳放置冰箱中保存，但是木耳浸泡时间过长，会滋生大量的黄曲霉毒素，这种毒素早已被世卫组织列为1级致癌，毒性远超砒霜68倍，剂量只要超过1毫克，就会造成肝细胞失活，肝细胞变性死亡，甚至诱发肝癌产生。好了，各位亲爱的朋友，今天我们就先聊到这儿。如果大家有什么疑问，可以关注我，或在下面评论区留言。我们医生每天下班后集中一个时间和大家在评论区交流关于健康的那些事儿。